大家好，我是一凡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是火鸡面炒年糕，这个是皮冻，这个是炸的小酥肉。这里边我放的是炒年糕料跟那个火鸡面料。两种料加一起。这个是那个猪皮做的那个皮冻，这个里面全是胶原蛋白。酥酥脆脆的，里边是胡椒味的。这个年糕 QQ 弹弹的。这个汤汁特别好吃。火鸡面这种黏黏稠稠的汤，蘸这个还有这个炒年糕配在一起，味特别好。倒一个拌吧。黏黏糊糊的，辣的特别过瘾。这个皮冻不太好夹，这个皮冻做的时候，就是猪皮也可以里边放一点瘦肉，那个会更好吃。
来沾一沾这个味道。火鸡面味的皮粽，最后一口年糕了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